现在是7月中旬，这里是多伦多植物园。你看这站了一排的人，现在是早上不到8点钟，他们在干嘛呢？你看都是专业摄影器材，我说话还要小点声，因为他们可能在拍蜂鸟。朋友你好，我是时珍，这是养花园艺的频道，欢迎订阅。咱们稍微离这儿远一点，我们也去看看蜂鸟喜欢的植物。看见这一片了吗？红艳艳开的，这是蜂鸟 go crazy 的，这个叫 Lucifer， 这个品种叫 Lucifer， 这个植物的种类叫 Crocosmia， 还有一个好听的名字叫火星花。现在是7月中下旬，这是火星花盛开的季节。现在很多花园，你要是自己花园里头，可能大部分花，春天的花都开完了吧，就是它粉末登场了。这个火星花是耐寒的多年生植物，它底下是球根，在秋天的时候和郁金香啊什么的或者春天的时候和其他的什么时候卖啊？更正一下，是春天，大概3月底4月初的时候上架，在 Costco 啊什么的就一包一包的卖。它生长迅速，买来春天种啊，夏天这个时候就能开花。你看它的花型也是有点喇叭型，所以蜂鸟特别喜欢，小蜜蜂也喜欢啊。这里是多伦多植物园，这个位置呢是全日照，像它半日照就能开很多花。它的球根呢也会一年比一年长得多，也就是说它会一年比一年旺盛。这里提醒一下，一个小问题，如果它日照不够，然后水又太多的情况下，它容易出现倒伏。你看这么高，特别是下雨以后啊，它就倒伏了，所以日照越充足越好，在多伦多地区啊。它的花期有多长呢？每朵花也就是几天的时间，但是你看它花，它是从底下长上来，下面大的先开，然后一点点往上开，开到头，也就是说它的花期能有2到3周。那么它开花之前呢，它这个草啊，像草一样的叶子也有很强的装饰性，当然开完花以后可能就慢慢的进入秋天就衰败了。刚才说了，这个会一年比一年长得更多，如果你要不分根呢，也就像这样长得比较紧密，它不是特别的疯狂，不是特别 invasive， 但如果你要想分根，分到你的花园的不同地方，或者是给蹭花的朋友啊，你可以在春天在它发芽之前把它挖出来，就土壤一化冻就把它挖出来分根，就是底下都是小的球状，像大蒜一样的球状根。更准确说呢，它不像大蒜，它像荸荠。这边还有一丛，它的日照相对少一些，因为它的左边啊，左侧南侧啊，有几棵小树给它遮了阴，那么也不防止它开花多，只是开花啊稍微晚一些。它的花苞你看现在开花虽然不多，花苞很多，这就给我们另外一个提示，如果你想让它花期更长的话，那么一半种在全日照，一半种在半日照。你看它这么多花苞，我都有点跟着兴奋了。开始我们说了哈，这个是 Lucifer， 是它的一种，还有橘黄色、橘红色不同颜色的品种。这个 Lucifer 呢是最常见，可能是因为一个是花特别红，再一个就是生长非常旺盛，而且它还有相对矮小的品种，喜欢收集的人呢可以留意。好了，这个红艳艳的火星人今天就说这么多，希望你也喜欢 Crocosmia， 喜欢这个 Lucifer。 欢迎全网搜索时珍加花名，希望有更多的视频你喜欢。这是个养花园艺频道，欢迎订阅，谢谢收看，咱们下次见。